嘿、hey, 大家好，我是信。好，嘿大家好，我纯好嘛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带来一场非常非常精彩的一场比赛啊。那这边的话，我本来要选阿神啊，但是我看到队友想要选三井，我就说帮抢，那先帮他拿三井。那我怕呢，因为对方可能会拿走三井啊，这个只有一个三井的玩家可能会爆气之类的，所以呢，像这种啊王牌场的单牌啊，特别小心啊，要照顾一下队友的玻璃心态啊。那既然他选三井，相信他应该是很有把握的、啊。好了，可以看到我这一场选的是赤木。那我这一场的赤木呢，比方说这一场这个账号赤木的天赋非常低啊，不到100，九十几而已啊。那面对到对方是花形，你可以看到我的赤木的天赋只有潜能只有96，所以呢今天就来看看、啊、只有96天赋的潜能啊，我一直讲错，只有96潜能的赤木啊，如何啊在王牌场啊抢爆对方的中锋啊。虽然面对到的是花形啊，但是呢稍微的还是有一点这个技巧性在里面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会慢动作，甚至直接暂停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比如说这个篮板呢怎么样卡位，或是这个篮板呢你要站在什么位置，或是起跳时间点。那这绝对呢，希望是很多新手玩家会看到，觉得受益良多的一个篮板教学啊。然后这个跳球位是老神在在顺利的拿下来啊。那我们这边另一个，哦呦，是荒木啊，很少见荒木啊，他是会一个假头真传的一个角色啊。那看一下这边的话，因为我的位置啊，其实比花形还要好，你可以看到我是面对球啊，花形是背对球，所以这一球当然是我拿下。那三井直接拔起来就投一个三分，那你可以看到我这时候呢是用卡位啊，我把对方的花形卡到篮下，自己站到一个更好的位置，再抢下这个篮板。荒木这一个 wide open 机会把握住了。那这一场呢打的是啊非常非常的辛苦啊，最后的结果啊真的是意想不到啊。我跟你讲，我不会告诉你我这一场是输还是赢，因为最后呢我真的是傻眼啊。那我这一场呢被攻城呢大概溜进去禁区两次啊，大概两次之后我就抓到感觉。等一下我可以跟大家讲攻城最难守的这一招该怎么防守。而这一场攻城表现的非常好，他不论是超节啊还是进攻都表现不错。来看看这边的话呢，我是早跳啦。如果说啊刚刚那个我按暂停的那个点啊再起跳的话，就可以盖到花形的这个第二晃。好，这一颗篮板你可以看到我的位置啊，其实啊站的就是比较好，我直接就站在篮圈里面啊。虽然花形比我早跳，但是我还是可以顺利抢下这个篮板。那这一场第三个篮板交给三井，马上一个转身突破上来。我觉得这三井还算蛮有意思的、啊、在外面投丢了两球之后呢就到禁区里面来打。那我这边哇，这个花形太出去了，我没办法守到、啊、因为如果假设我也跟着出去守的话，很有可能篮板就会失守，那只能啊他投出去的瞬间祈祷他比较近而已，没办法。好，来看一下这颗篮板的话，大家呢起跳时间啊都比我早一点点，那我站的位置也是比较好，所以这个篮板呢由我自己拿下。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三井团投了一个 step back， 结果我没发现球呢就滚下来，滚到花形手上。那可以看一下，如果、啊、你要盖攻城啊，这个位置呢其实应该可以在后面一点，就是他往上举的时候比较容易扒得到。我刚刚那个截图还算稍微早了一点，他手举起来的时候呢比较可以扒得到，等一下我会给大家看。那荒木呢借由着攻城的一个死亡式超解啊，哦赌博式超解，找到一个 wide open 的机会也把握住了。那这时候流川枫呢我在等他一段呢，因为我跟队友说我这个会弄他的一段，会弄他一段什么。那我这边的话又有点太早跳了，可以看到花形直接躲过，但是还好啊，这一球变成一个篮板球，我再抢下来啊。现在的比数啊是6-8，三井呢再投了一个干扰的三分啊。这整场啊三井的三分球啊没有一次是 wide open 的、啊，每一次都是干扰啊。那这边很可惜啊，我觉得这是我一个失误，因为我当下传出去的时候我就已经发现完了错赛。好，如果要盖这个花形的第二段就要从这边盖啊，它不是第二段，它是第一段，因为当下我在犹豫啊，它到底是一还是二。我觉得花形的这个进攻技巧还不错，因为可以让对手猜。那这边的话呢很可惜我就没有抢到篮板了，这是花形唯一一颗篮板。那我这个位置呢是攻城起跳之后球已经出手了我才跳，所以比较晚。不过啊正所谓啊十年磨一剑啊，等等球不见，他等下再给我这样上篮，我就把他球扒到甲子园去。好，那这三井往外跑，其实荒木啊刚快速传球的话、啊、是有机会啊让三井有个 wide open 的机会。那我这边传球很慢啊，所以荒木啊投球的时候被扒到。你可以看啊，我们现在已经落后了6分啊，所以现在相当紧急，每一分都相当的重要。那我这边呢再传给三井，希望三井能够投进一个三分球。好，你可以看我这边开始啊按卡位啊，不管有没有进的、啊、都要一直按着卡位。那卡到位之后你抢到球会比较容易抢到球啦，卡位是很重要的。你可以看到这边的话，我看到谁攻城地方边啊，惊死，这攻城会过来抄我球、啊、还好我及时发现，赶快把球传出去啊。荒木把握了这 wide open。那这一下呢比分呢回到了4分差。
咬紧比分了，虽然没有很紧，但是就是慢慢防守吧。那工程就站在这边，我就这样看着你，看着你，目不转。来，过来，过来。他感觉就是想要过来，然后怕我扒他。哇，完蛋！我这边二被对方的这个啊，被花型骗起二晃啊。那这个二段灌篮啊，没有守到，很可惜。那这边刚好啊，天外伸来一个大招，赶快先把大招用掉，先快速拿分啊。其实这大招可以留在后面啊，但是我觉得毕竟我篮板抢蛮多，所以大招累积速度应该蛮快。来看一下大概工程啊，在这个位置啊，起跳到这个位置球准备出手的时候，你起跳就可以顺利扒掉。那这是我本场的第一个火锅啊，终于扒到这该死的工程。那还好呢，刚我没传给三井，不然这球一定会掉。那我这边传给三井，起到三井可以投进一个三分弹 ，yes， 终于 啊开始有追分的感觉。而且我们三井还有大招没用，所以应该还可以再丢出一个三分球。那这时候流川过来一段，很可惜弹得出来，我再抢下这个篮板啊。结果啊，哇，真的是啊，这个工程又在挑战一次我的底线啊，我直接再给你扒到甲子园去啊，干什么东西啊？那这边的话有没有机会？哎呀，结果对方也还你一锅啊，一锅还一锅啊，以包换包，以锅换锅啊！哇，这时候工程又想切进来，我直接寡斗，但他没有上篮，可惜。那太棒，流川枫投一个三分，我一定卡好位置，抢到这个篮板，已经第九颗了。不过很可惜啊，这时候啊球又被抄掉。这工程在这一场表现真的是非常好啊，不管是在进攻对我的骚扰，还是防守端的超级啊，都是相当相当的厉害啊。目前还差三分，我们看一下三井的造化，这球投出去又是一个篮板球 ，OK 交在我手上，第十颗篮板。这时候漂亮的一个转身突破，稳稳拿下两分了。那现在时间还有五十秒，差一分，这球看能不能守住。我看到花型往后跑，就知道他们要拖时间啊，因为毕竟现在这个分数啊，真的是很危险啊，还是该拖的还是要拖啊啊！我在家通常只拖到只剩一条内裤啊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哇，我居然被骗了，骗了一个起跳二跳。那这个位置呢，如果我跳起来的话，应该是可以扒到，但是我晚了，我晚了啊！这个花型因为很少遇到，虽然我自己有玩花型啊，但是自己本身也很少被盖啊，所以呢，我对花型盖锅可能真的还需要练习。我三井投出去，还好这个三分弹命中，比分在此时此刻终于追平了、啊。哇，比赛过了三分半了、啊，我们终于啊又再一次的追平比分啊，现在相当相当的令人啊难以置信啊！我跟你讲，等一下这一球啊，大家看个仔细啊，非常非常之重要啊啊！等一下他们一定会有个有大招嘛，那。只剩下流川枫有大招，来看一下时间剩下两秒，这时候流川枫大招过来了，那我呢晃盖掉了他的一段，所以他拉杆，他拉杆的瞬间18秒违例，如果说他没拉杆，这一球就直接灌进，那直接得两分，但是我盖到那个很、啊、好全员三条线啊，我盖到那个、啊、最惊险的那一球啊，我这个时候大家看一下时间剩下两秒钟，我在篮底下我只能出手了，这时候流川在后面没盖到球，投了出去啊，是一个干扰球啊，这一球弹了起来。我跟你们讲，我今天啊早上吃早餐的时候啊，在十点啊在看62台在播那个棒球大联盟，然后刚好是茂野跟梅村啊，茂野打海棠的最后一球啊，那最后一战啊，反正呢梅村是那时候第九棒最后一棒，然后跟茂野在正面对决，那时候茂野呢已经啊投到啊快要失去意志啦，你知道连意识都没啦，还有他爸爸突然出现了，你知道吗，他爸爸就上演着啊那个啊悟空跟悟饭合力龟派气功啊，投出了最关键的一球啊，把梅村啊三振啊，所以啊这一球啊啊绝对是弹进去吧，弹进去不进，绝杀，是不是回忆杀，你看，我不得不说啊，就是这一场啊，我可以拥有 LeBron James 的骄傲啊，我绝对敢说啊，这一场要是没有我这样的一个、啊、精彩表现啊，我们绝对输的稀巴烂啊！你们看到十个篮板，还有关键的那个、啊、流川枫的那个火锅啊，哇，那个大招啊是没盖掉，可是呢，因为那一盖让他换手，所以导致那一球跟盖掉没两样。而且呢，如果盖掉球还有可能啊在别队手上，那这样18秒违例球权就一定在我们这边啊，最后三井的三分弹也被扒掉，还好啊荒木啊及时接到球传给我，然后呢投下这制胜的篮下两分球啊，真的是啊当下心中 people 出来，你知道吗，中间呢、啊、一度啊落后六分啊，啊这个一路打回来是相当的感动，这一场真的是记忆犹新啊，这是我少数啊玩灌篮高手啊，这个非常非常激动，不要说激动啊，就是紧
紧张也是差不多，但印象最深刻的一场，居然被木木这个拦下两分这样，赤木拦下两分这样投进。你看这个印象深刻到我都忘记是木木还是赤木。